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世界是否一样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掉。抬头寻找天空的翅膀，候鸟出现它的影迹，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。余生白雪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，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情书遥远的祝福。呀，妞儿，别生声了啊！给我也编一个呗。没，豆皮更多点。来5毛钱的。来吧。是不是你和田亮说红红给刘志写情书了？没有啊，田亮都跟我说了。我发誓，真不是我说的。那个，给我拿水去。那，你们不要乱说啊。知道了。哎，我走了，女儿。从我存钱里边扣啊。强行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，看那忙碌的世界。